环太2022军演即将开演，规模再创新高。美国在模拟怎样的大国对抗？他希望用这种方式来试图来维护他的在亚太地区的这个霸权地位。26国海军力量集结，进行防空、反潜两栖登陆。环太2022有哪些看点？美海军首次派无人舰艇参演，将扮演什么角色？神秘的幽灵舰队又是一支怎样的作战力量？我觉得它不仅会执行这种海上运输海上侦察这样的任务，而且它也会搭载对地的对舰的甚至对空的这样的一些导弹，执行火力打击的任务。俄乌冲突仍在持续，俄军拿下北顿涅茨克战略重镇，将如何影响冲突大局？环太2022演习将于6月29号拉开帷幕，持续至8月4号。美国海军发布消息称，本次演习旨在增强美国与盟友和伙伴国之间的互操作性。美海军太平洋舰队司令塞缪尔·帕帕罗将担任演习总导演，第3舰队司令史蒂夫·科勒出任演习导演组指挥官。值得注意的是，环太2022演习，无论是参演国数量还是出动舰艇规模、兵力配置，都将创下新纪录。包括美国在内，有26个国家参加。这26个国家共派出38艘水面舰艇、4艘潜艇、170余架战机和2.5万名左右士兵。他希望用这种方式，世界最大规模的海上演习，参加国数量越来越多，比往年更多，这种来发出一个信号，来显示它的这个强大，也反映出美国试图在亚太地区复制在欧洲的这种北约的这种多边安全机制的经验，来试图来维护它的在亚太地区的这个霸权地位。日前，美国媒体就不断炒作将环太2022演习与中国挂钩，声称是为了应对南海的军事紧张局势。今年在俄乌战争爆发之后呢，美国开始大肆渲染这个中国威胁论，在这个亚太地区炒作中国有可能成为第二俄罗斯，在这个海上对这个其他国家构成威胁，以此来这个拉帮结派，团结自己的盟友，这也是这次演习一个重大的这个国际政治背景。在美国海军的通报中，还刻意提到，参加环太2022的国家包括美日英澳4方安全对话全体成员，还有5个南海周边国家参加。这实际上已经是对军演背后的指向不加掩饰。同时，美国还首次邀请南太平洋岛国汤加参演，拉帮结派的意味十分明显。美国是有这方面的考虑。因为中国和马来西亚、印尼、菲律宾等国呢，在这个南海问题上有一些分歧矛盾。美国呢也试图通过与这些国家加强这个军事上的合作，演习，来显示美国有能力、有信心、有决心，以此来挑动这些国家和中国作对。不过，有分析也指出，这些国家参加环太军演也有自己的心思，并不是要在未来加入大国对抗，更多的是想通过参演了解其他国家的海军力量，掌握各国的海军装备发展情况，学习观摩的比重更大一些。美国是想邀请这些国家为其站台，很多国家并不会选边站。因此，虽然美国邀请的国家众多，美国看重的还是它的传统盟友。事实上，作为环太军演的操盘手，美国还把参演国分成3、6、9等，各个国家根据装备的不同来担负不同的角色。比如像防空反导这类演习，美国通常只邀请日本和韩国、澳大利亚参加。这不仅是因为他们在反导方面的实力较强，而且反导会涉及到情报信息共享等敏感内容，其他国家连观摩的入场券都拿不到。韩国国防部日前就发布消息，韩美日澳4国将于8月初在美国夏威夷海域举行名为“太平洋龙”的联合演习，内容为对朝鲜弹道导弹进行探测追踪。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美国研究所副研究员崔磊还指出，美国还会根据自己的战略需要，给这些参演国家归类。美国邀请的这些国家呢，可以大体上分成3类。一类呢是像日本、韩国这种和中国在海上邻近的这些国家，美国试图把这些国家呢打造成它的这个前线，试图和这2个国家呢结成一种紧密的这个军事同盟关系，来演练在和中国发生冲突的情况下如何进行协同作战，这是一类。再一类呢就是像一些欧洲国家，像英法、丹麦、荷兰这些
这些国家呢，它其实和中国没有什么瓜葛，在亚太地区也没什么特别多的利益。美国把他们拉过来呢，也是展示美国在政治上有强大的这个支持。还有一类国家呢，就是像一些东南亚国家，一些南太岛国，这些国家呢，相对来说这个海上这个军事实力很弱。美国呢，也是试图就是通过把他们拉进来，搞一些像海上救援、救灾，还有登临检查这一类的这种比较低端的一些安全活动，来试图体现美国对他们的这个帮助。按照惯例，环太2022演习将分为3个阶段进行。第一个阶段在港口，主要有作战计划会议、情况简报、国家海军间的体育比赛。第二个阶段是战役活动。从美海军公布的资料来看，内容涵盖了反舰、反潜、反水雷、两栖登陆、海上机动、防空演习、海上拦截登舰检查、海上救援、爆炸物处置等。第3个阶段是战略行动。导演组会设置一个特殊的设想危机情景，以测试各个国家海军的共同危机反应能力。据日本海上自卫队发布的消息，美日澳3国日前就已经在太平洋举行了为期6天的联合战术训练。日本海自出动了出云号准航母和高波号导弹驱逐舰，美国和澳大利亚海军则分别派出了林肯号核动力航母、堪培拉号两栖攻击舰。值得注意的是，不仅日本出云号进行航母化改造后首次参加环太2022演习，韩国也出动马罗岛号两栖攻击舰为首的舰机力量以及上千兵力参演，这也是韩国自1990年首次参演以来派出的最大规模参演兵力。分析指出，美海军很明显将此次演习作为模拟大国冲突的一个重要训练平台。自从尹锡悦成为这个韩国总统以来呢，这个韩国可以说在这个美日韩3边安全协作问题上，可以说是比他的前任文在寅政权要更加的这个温和试图和日本改善关系。因为过去这些年，日韩因为历史问题，因为这个领土争端呢，关系一直非常这个冷淡。韩国呢也是试图缓和和日本的关系，共同这个参与这个亚太地区这种安全多边机制，由美国试图打造这种多边机制。所以他参加这次演习，更多的是试图强化和美国之间的这种同盟关系。今年的环太军演包括美国在内，共有26个国家参加，规模创历史新高。请教一下杜先生，这凸显出美国怎样的大国冷战思维？美国邀请的国家又有怎样的考量呢？首先呢是环太变环球。那么最近欧洲地区国家，特别是北约成员国，在环太军演中也占据非常重要的角色。像英、法、加、德也派军舰、派人员参加了演练过程，也说明呢，美国试图通过把北约作为一个基本战略工具，实现所谓的祸水东引。这样环太军演的味道就从之前的聚焦亚太到聚焦全球。所以通过这次演练行动，说明美国正在拉帮结派，要把亚太和欧洲的所谓盟友团结到一起。第二呢，是从非传统到更传统。以前呢，美国在环太军演中，主要是进行反恐、海上缉私，包括各种海洋环境的救援作为核心，作为重点。但目前看呢，环太军演的主要方式是以实战指标，向更传统的方式迈进。像防空、反导、反潜、反舰，像这些海战的主要因素已经成了演练重点。所以，美国在环太军演中增加实战的这种私货现象越来越严重。虽然尹锡悦上任韩国总统以来试图和日本改善关系，不过两国不仅存在历史矛盾，还存在领土争端问题。分析认为，美国这2个传统盟友很难做到真正一条心。请教一下曹先生，您认为这会对其印太战略构成多大影响？日本和韩国它是存在着岛屿主权争端的，他们之间是相互猜疑的，特别是在发展这个军力上，海军的军力上，2个人是对着干的，是比拼的啊，所以他们之间存在着这种互不信任。那你想想，这种演习就是形式上参加的国家很多，这个装备人员也很多，但是你真正执行这种军事行动的时候，让他们2个人配合的时候，特别是打击第三者的时候，你想想他们会很好的配合吗？他还有一个就是各个国家与这个就是被打击的对象的这个关系，因为他要搞大国平衡啊。
所以呢，我觉得啊，就是在这个美国主导的环太军演中，参加的国家它是各自有各自的目的，并非就是这么多国家都是给美国当棋子儿使的啊。在环太2022演习中，美海军除了出动常规海空力量以外，还将首次派出4艘无人舰艇参加。这些无人舰艇将如同美空军的中程僚机计划一样，实现与有人舰艇的自主协同，提升美海军的作战能力。那么，美海军无人舰艇会如何与有人舰艇进行联合？在未来的海战中将扮演什么角色？美海军打造的幽灵舰队又是一支怎样的作战力量？根据美国海军协会网站发布的消息，美海军将在环太2022演习出动的4艘无人水面舰艇，分别为海上猎人、海鹰中型无人艇以及幽灵舰队项目的流浪者号和游骑兵号。重点是增加海军使用无人舰艇来提高水面舰艇的杀伤力。美国海军的杰里戴利中校此前也对媒体表示，这将有利于美国海军收集更多的有关无人舰艇的信息，并为下一步如何与常规有人舰艇协同作战提供经验。据了解，海上猎人和海鹰是2艘姊妹无人艇，主要用于侦察和跟踪水下潜艇。其中，海上猎人的设计长度为40米，重量140吨，船体构造采用了稳定性更好的3体构造，可以装备大量的声呐等装备，最长可在海上持续运行3个月。相较于有人驱护舰而言，海上猎人的造价非常低廉，未来很可能大规模生产，并被美国海军部署在关键水道和热点地区，跟踪监视竞争对手的潜艇。海上猎人呢，它能够和美国现有的这些反潜的卫星、水下反潜网络以及 P8这一些空中的反潜力量可以互联互通。这样的话呢，它就可以发挥美军的整个反潜体系的这样的一种作战能力，成为这个防潜体系当中的重要的一环所以它的整个的反潜能力还是比较强的。按照美国海军的计划，流浪者号和游骑兵号这2艘无人水面舰艇要搭载的不仅是士兵，还要搭载 MK41或 MK57垂直发射系统以及各种导弹，变身为5护舰。2021年9月，美国福布斯就曾报道，游骑兵号搭载模块化垂直发射系统，并成功发射了标准6防空导弹。这2艘无人艇参加演习之后，我觉得它不仅会执行这种海上运输海上侦察这样的任务，而且它也会搭载对地的对舰的甚至对空的这样的一些导弹，执行火力打击的任务。那么当然更多的就是它有人和无人的协同。有分析指出，由于无力承受大规模人员伤亡，也无力负担昂贵的大型多功能作战平台的战损，如何在有效降低人员伤亡、减少大型作战平台战损的同时强化作战能力，成为美军当前各种作战概念竞相解决的问题。因此，美海军近年来不断加大无人水面舰艇的投入，其中一个重点就是幽灵舰队项目。按照美军幽灵舰队的发展构想，无人舰艇将搭载各类传感器，用于海上态势感知。未来在有人作战舰艇的外围充当先锋，一旦发现威胁，就将探测到的威胁数据传输给有人作战舰艇，增强有人舰队的作战能力。不仅如此，这些无人舰艇还可以搭载导弹、鱼雷等海上作战武器，成为分布式海上作战的重要一环。有人平台它是作为未来海战的一个作战的指挥控制节点，而无人平台作为一个行动的一个前端。因为我们知道无人平台呢，它的不存在人员伤亡的问题，所以它高风险的一些行动，无人平台发挥它成本低的这种优势来补充由整个包括有人作战体系在内的整个作战体系的一些薄弱环节，给它搭载上对海对空雷达部署到某一个特定的海域来进行反导的预警探测这样的任务那么同时呢，也可以给它搭载一些防空反导的导弹那么这样的话，它就可以对敌方的导弹或者飞机进行拦截。美军着力构建的所谓幽灵舰队，除了水面无人艇以外，还包括水下无人系统，其中无人潜航器被认为将会是未来水下战场的主角。那么，无人潜航器能够执行怎样的任务？
美海军此前用舰鱼在南海演练，又有着怎样的威胁？世界上首台无人潜航器诞生于上世纪50年代，而首次被世界关注却是源于1966年的一次危险事件。1966年1月，美国 B-52战略轰炸机携载的一枚 B-28型氢弹因意外事故掉进地中海，引发世界震动。美国紧急调用2种遥控型无人潜航器进行探测和打捞。经过2个多月的艰苦努力后，这枚坠落在800多米海底的氢弹被打捞出水。不过那个时候的水下无人潜航器只是用于民用领域，代替潜水员进行沉船打捞、深水勘探以及水下电缆铺设等作业和施工。直到上个世纪90年代，随着技术的不断发展，在军事领域的价值才日渐被重视。由美国战略与预算评估中心发布的《水下作战的新时代》报告还认为，水下一线作战任务应更多的由水下无人作战系统承担，也就是让无人潜航器执行侦察监视、反潜、反舰、对岸上目标打击，甚至是特种作战等任务。而与体型庞大的有人潜艇相比，无人潜航器具有隐蔽性好、机动灵活、维修方便、不会造成人员伤亡等特点。此前在南海现身的美海军舰鱼无人潜航器看起来人畜无害，实则一点也不简单。舰鱼是在雷姆斯100无人潜航器基础上研发的，外形像一条鱼雷，全长1.6米，直径0.19米，壳体采用铝合金材料，最大下潜深度100米。在航速5节的情况下，水下续航时间为8小时，航速3节时则为22小时。上面搭载的传感器包括水温、海水浊度传感器、测扫声呐和下视摄像机，能够在低可见度条件下执行水下勘探、水文测绘、水雷探测和识别等多种任务。鉴于获取这些重要水下信息之后，就能够在反潜战、两栖作战、反水雷作战中发挥很大作用。在2003年的伊拉克战争期间，美海军就曾用雷姆斯执行了大量反水雷作战任务，对伊拉克港口附近浅水区的水雷分布状况进行调查，共探测了250万立方米的水域，发现并标记了97个人造物体，完成了传统猎雷手段无法或难以完成的任务，在16个小时完成了预计要连续潜水21天的作业量。此外，美海军还将无人潜航器打造为刺客，进行隐蔽近距离攻击。美海军曼塔就是一种水下无人作战平台，可以携带小型鱼雷，悄悄航行到预定的浅海海域，甚至偷偷进入敌方港湾进行长时间潜伏。一旦接到攻击指令，就会使用自身携带的鱼雷打击特定目标。可见，美军的幽灵舰队将会是一个庞大的无人作战体系。相较于无人水面艇而言，水下的人造鱼更具威胁，需要采取必要的措施进行防范。除了环太2022演习以外，美国通过军援的方式向乌克兰提供福分 T-2隐形无人艇也备受关注。福分 T-2是一款长3.6米、宽0.9米的微小型无人艇，在航行时它只有18厘米露出水面，不过它的航速可达40节，航程120海里。根据俄媒的报道，福分 T-2目前仍处于测试阶段，连美军自己都没有装备。评论指出，不排除美国是借俄乌冲突对新型装备进行实战测试。我刚刚向乌克兰出口了这个鱼叉反舰导弹，那么这个反舰导弹在乌克兰这个海上这个态势感知能力相对弱的这种情况下，要想发挥它的这个实战的效能，可能就存在这些问题。而福分这个无人艇呢，可能会弥补这样的一个薄弱环节它可以这个在海上进行侦察探测然后进行目标的指引，这样的话呢，就能够大大的提高这个乌克兰它这种反舰作战的这种能力，对这个俄军构成更大的威胁。那么另一个方面呢，我觉得就是美军也希望通过再把这个福分无人艇卖给这个乌克兰使它在实战中测试这一款装备它的性能。美海军出动4艘无人水面舰艇参加环太2022军演。根据美国海军学会网站介绍，主要是检验他们与友人舰队的配合作战能力，而且是分散与其他海上力量合作。请教一下杜先生，美海军这是在进行怎样的战术测试？目前美国正在进行海战转型，他认为从二战延续到现在的传统的大编队的水面对抗已经成为昨天。
如果今后面对强大的对手，依然采用传统的作战能力，没有办法占据高端优势，所以无人舰队包括无人装备已经成了核心，成了重点。最近美国开始组建第一个无人装备师，要把各种不同的海军无人装备进行组合，这样呢，它在无人舰队的基础上会向前迈出第一步。所以在环太军演中，测试水下潜航器、水面舰艇，包括无人机与有人舰队的协同，说明美国正在推动海战的转型。今后有人与无人相组合、网络化、分布式的海战结构，将是未来美国海军的主要形态。美海军曾在一份情报、监视与侦察路线图报告中指出，他们正在大力发展水下无人作战系统，到2025年将拥有2000套无人潜航器。请教一下杜先生，您是如何来看美海军打造的水下无人舰队？水下无人舰队是美国海军发展的重点。美国认为水下作战空间是一个陌生空间，特别是在深海、浅海地区，潜航器很难被对方发现。目前反潜作战兵力正在严重地消耗很多国家海军的作战能力，所以目前美国不仅是在发展数量庞大的水下潜航器，而且下一代的攻击型核潜艇、弹道导弹核潜艇也试图和无人潜航器相互组合，实现有人无人的相互组合关系。所以这支作战部队和作战能力，说明美军正在高度关注水下无人作战装备的发展。今后如果这些无人舰队与有人舰队形成一种组合关系，那么在未来的海战过程中，有可能会产生颠覆性影响。请教一下曹先生，对于美海军发展的无人作战系统，能采取哪些措施进行反制呢？对于这样一个体系，美军利用它，主要是利用了美军的信息化的优势，因为它的这些装备里边有一个弱点，就是这些平台一般的说吨位比较小，还有一个呢就是它的高度比较低，这样呢它和有人的这些大型舰艇比起来呢，它的侦察监测的能力不足，就是靠自身的你无人的艇、无人的机，你如果受到了电子干扰，你如果受到了这种信号的阻滞你是成聋子瞎子，那你这个拳头打不出去。还一个呢，就是以假示真，就是把真的掩蔽起来，要把假的暴露出来。因为我们知道美国的这些导弹，它的造价是非常昂贵的呀，它的这些装备是非常昂贵的。那你再多的导弹，你打的是假目标，那还是没有达到真正的效果呀。所以以假示真是在军事应用中的一个重要的方式。俄乌冲突仍在持续，前线战事依旧激烈。6月25号，俄国防部通报，俄军和卢甘斯克武装力量完全控制了北顿涅茨克市博罗夫斯科耶市以及2个居民点。俄军下一个目标将是利西昌斯克，正在展开合围攻势。那么，俄军是否能拿下卢甘斯克全境？乌方声称撤离北顿涅茨克是战术性撤退，又如何来解读？6月25号，俄罗斯国防部表示，在俄罗斯武装部队的支持下，卢甘斯克武装已经完全控制北顿涅茨克市及邻近地区。乌克兰卢甘斯克军政管理局负责人在社交媒体发文称，在乌军撤离后，北顿涅茨克和附近村镇已经被俄军控制，俄方已在当地任命临时负责人。这是俄军自上月拿下马里乌波尔以来的最大胜利。乌军的撤离无疑意味着一次重大挫折。乌克兰方面则声称，撤离北顿涅茨克是战术性撤退，未来将从北顿涅茨克河对岸地势较高的利西昌斯克继续作战。6月25号深夜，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发表视频讲话，声称要收复包括北顿涅茨克在内的所有沦陷城市。他还无奈地表示，我们不知道会持续多久，还要遭受多少重创、失败，要努力多久才能看到胜利曙光。不过，乌军的战术性撤退将兵力集中在利西昌斯克与俄军作战说法，也引发外界的质疑。美英等西方媒体报道称，现实情况对乌方而言非常不乐观。在卢甘斯克地区，目前处于乌军控制中的就仅剩利西昌斯克。有乌方官员也透露，整个利西昌斯克都在俄军的火力范围之内，俄军在重型火炮和兵力方面优势明显，而且利西昌斯克的乌军补给线已经几乎被俄军切断，乌军一些部队已经开始转移。北顿涅茨克呢，已经是被俄军给控制了。像现在呢，乌克兰方面在卢甘斯克境内就剩了利西昌斯克这一座孤城了。那么，接下来会多长时间呢？是会被俄军控制
这很难说。如果像之前那样的打法的话，还可能会持续呢1个月、2个月。因为呢，如果是乌军呢进行抵抗，因为像利西昌斯克呢，现在乌军兵力还是比较大，大概呢是5000到7000人，也有说是6000到8000人。反正不管怎么样，这个地方的兵力比较大。那再加上呢，它是设防呢相对来说比较坚固。如果是俄军继续按照之前的打法，那估计呢时间还是比较长的。从媒体报道的情况来看，俄军正在加速对利西昌斯克展开合围攻势。据英国国防部表示，自6月19号以来，俄军极有可能向利西昌斯克南部战场推进到5公里以上。外界此前认为，俄军要在完全控制北顿涅茨克之后，才会从东北部进入利西昌斯克。但出乎意料的是，俄军避开了直接攻击乌军东北部的堡垒，转而从南部包抄乌军。值得指出的是，在过去1个多月时间里，俄军基本没有对乌军进行强攻，而是采取先包围后轰炸的战术，取得了明显突破。比如，在双方争夺佐洛特的过程中，俄军将乌军赶入包围圈后，动用火炮、飞机、步兵和坦克形成立体火力进行猛攻。Мы вообще хотели бежать. Там такой обстрел. Нам вообще ничего не сказали. Куда, что? Вон там, видите, вот туда смотрите. Что где? Оттуда всегда, оттуда. Ничего не понятно. Они просто нас используют. И все. Что имеете в виду, как используют? Ну, как мясо. 日前，俄罗斯总统普京再次强调，不会在乌东地区发起强攻。观察指出，如果按现在的战斗方式打下去，如果乌克兰打算死守利西昌斯克，利西昌斯克会和马里乌波尔和北顿涅茨克一样成为废墟。普京呢，就是已经对外表示了，俄军呢现在不会呢再去进行强攻了，因为呢这样的话对乌军驻垒阵地进行了强攻，会明显加大呢俄军的人员伤亡的。它主要是靠火炮去进行了猛烈的攻击，再加上呢航空兵从空中呢进行打击。那像俄军地面部队它是进行迂回包抄，寻找乌军的薄弱点。所以你看俄军现在呢都是小分队的进行出击，连排级的规模，就是像一个个伸出去的触角推进虽然说看着比较慢，但实际上呢相反还是比较快。